这么脆吗？爬楼梯啊？对啊，我帮你拿东西吧。哎，不用。算了算了，接过接过。哦，可以挑战刘翔的空中女飞人呢。 想要长高点，变瘦点的，哎，或者像夹心哪一张，全部告诉我。刘一三帮你们搞定，是不是真的？会不会啊？太漂亮了！记得，这个刘一三好像已经迷死了一票人了。所以我是他不简单呢，而且他拍照不是盖的，帮每个人拍那么漂亮，连我都喜欢他拍的照片。而且啊，他又那么热心，常常自告奋勇帮我们大家买便当，坐着坐那儿的，这么好的帮手去哪儿找啊？爸这个介绍人呢，真的很有眼光。 林林姐，来，用冰袋敷一下。还好啊，我们地道锁上的应急品应有尽有。来，哎呦，这啊，轻一点，轻一点。哎，有没有那么严重啊？还用冰袋？不用了，不用了。
陈飞，啊，不好意思，嗯，这位是我们这新请的摄影师刘一三，他刚才是误认为你在欺负小景，所以，嗯，刘一三，这是我男朋友的弟弟楚佩。不好意思啊，刚刚出手重了一点，你下次要走得快一点嘛。闪得再快也没你快啊，你跑得快，打得也快，每次出现都有壮举。哎，你们认识啊？啊，我们啊。我们爬楼梯的时候认识的，不过我爬了几层他就不见了。哎，楚佩，啊，你今天怎么到我的舞蹈室来了？啊，我帮我哥送相本来啊，就是汪伯伯汪妈妈结婚周年庆生会那照片。都是我不好，动作慢，我哥呀一天48个小时都在催我，说未来大嫂交代的任务就是圣旨。都是我偷懒，现在罚我爬32层楼梯。哎，丽萍姐，你别生我哥的气，记得接他电话，有话呀，慢慢说，慢慢说。哎，我的相本呢？哎哎，我来，我来，我来。哎，李冰姐，你看。好，谢谢。哎，拍的不错啊，又这么费心把它做成这么好的相本，楚佩辛苦了。嗯，你为什么摇头啊？你看嘛，这张照片上有红眼，应该用照片软体把红眼去除掉之后再洗出来啊。哎，还有这张，周围的人都切了一半，应该全切掉。这一张也是，应该要调整一下光度才对。嗯，楚佩，雨山是学电影摄影的，所以他对照片的要求会高一点。是啊，我们每一张有瑕疵的照片啊，都是六一三帮我们美容的天衣无缝才拿给媒体的。一大堆毛病，算了，别给王爸王妈妈了。错打了你，我就用电脑帮你整修一张照片，免费。黑眼圈呢，我最有经验了，一定要冰敷。哎，救命啊！哎，这么爬，疼啊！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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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啊，三，李萍姐。我帮你，我帮你。姐，你在工作室练了一整天了，回到家还不放松啊？这公演没有几天了，我只能越来越紧绷。我现在连做梦都在练功。怎么了？怎么脸色怪怪的？有什么事儿吗？没什么。我闲得无聊，进来看看你在干什么。你现在啊，第一是练武，第二是练武，第三还是练武。那，你除了练武，那楚莲怎么办啊？他能排到第四吗？哈，你是帮担心是问罪吗？哎呀，现在啊，他第四、第五、第六都排不到，不过等公演一结束。他肯定排第一，可是你这次演完了，还有下一次，下一次还要出国巡回演出，那楚莲他到底排第几啊？怎么了？楚莲抱怨我了是吗？没有啊，没。你干嘛那么紧张啊？其实他抱怨我也是应该的。好像真的有一段时间我都没跟他碰过面。不过，楚莲不会在乎的，因为他等我都已经等习惯了。你知道我为什么那么喜欢他吗？因为，他从来不会黏着我。如果真的让我碰到一个会黏人的男朋友，可能老早我都跟他吹了。你爱他吗？
的是什么话？我当然爱他，他是我生命里唯一的一个男人。为了他，我还辜负了好多人，尤其是建波。可是这也没办法，建波了解，楚莲也了解。楚莲，他了解什么？他了解我有多爱他，了解没有任何一个男人可以取代他。他了解他不用为了建波或其他男人而吃醋，这段默契我们从小都已经培养起来了。好了，我们的事情不要你操心好不好？你去忙你的，去回房间。姐，去走了。我还要跳舞呢。傻瓜。我试探过了，他是爱你的，他爱死了你。不会吧？什么不会吧？他亲口跟我说的，你是他生命里唯一的男人。或者，这只是他的认为，不是事实。你太没良心了，什么叫认为，什么叫事实？他爱你就是爱你吗？好，你不要生气。如果是这样的话，我更该向他坦白。我这就打电话跟他约时间。不要。如果你影响了他的公演，我永远都不会原谅你。那么我等到公演结束第二天跟他坦白。小鸭子，原谅我，这是我无法逃避的事实。我该怎么办？谁能帮我？现在我们最重要的是不是开连锁店，而是把香榭变成唯一的最好的法国餐厅。如果办连锁的话，我们的厨师不够，人手也不够，再加上地点的问题，绝对不简单。对不起啊。喂，你是不是在忙？啊，我不忙，怎么样？我要告诫，我要一个神父，要一个心理分析师，我需要帮忙。你在哪里？我在家。好，你想借口出门，我到你家门口接你，等见面再说喽。嗯，拜拜。各位，今天的会议到此为止。希望大家明天可以把详细的改善计划书交给我。嗯？啊？哎，怎么了？不开了。怎么回事？怎么这样？这也太无拆了。什么鬼？太无拆了。这是你的家吗？我不知道，你这儿还有一个家。我叫他单身宿舍。哇，好漂亮的单身宿舍，好华丽的单身宿舍。啊，你不是要回法国了吗？等你走了，这个宿舍就空着。你们这些有钱人还真是奢侈啊。坐，你找我不是来谈我的奢侈吧？你有心事，很大很大的心事。坐下说。我这次惨了，我真的完了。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是楚莲吗？你怎么知道是楚莲？什么叫是楚莲？
能让你这样失魂落魄的人应该就是初恋，能够让你这样充满犯罪感的人应该也是初恋，能够让你眼睛发光忽悲忽喜的人应该也是初恋。你好可怕，你有读心术啊，你是个妖怪。我以为我是个神父，这会儿又变成了妖怪，到底是神父能帮你呢，还是妖怪才能帮你？大概两个联合起来才能帮到我，或者都帮不了我。是绿萍吗？你可以这么正确地切入正题啊。有个正题我还没有把握，你和楚莲已经共此一帘幽梦了。嗯。你们找到彼此了？那个傻瓜懂你了吗？嗯。就是那天醉酒以后，初莲他非常非常生气，他把我带到了寻梦湖，跟我说了好多好多的话。他说他喜欢的是我，不是绿萍，可是绿萍是爱他的，而且非常非常非常的爱。你怎么知道绿萍非常非常爱初莲？他亲口跟我说的，我能肯定是这样的。但是楚莲他不肯放弃我，他还说要跟绿萍摊牌，我不敢，我吓死了。我拼命抑制着楚莲不许他说，可是我们两个都非常痛苦。楚莲还说等到绿萍公演结束了以后，他一定要说绿萍是我的姐姐。 我该怎么办呢？我不知道我的建议是对是错，但是我可以肯定，你们三个这样发展下去是悲剧而不是喜剧。我在法国生活很多年，法国人没有中国人这么多的传统包袱，他们都是随着心去走，随着心去爱。你爱楚莲，楚莲也爱你，你们就享受这份感情吧。我怎么能享受这份感情呢？他是绿萍的呀。胡说，男未婚女未嫁，谁都不是谁的。就算他本来是绿萍的，现在他爱上了你，他已经不是绿萍的了。你应该把背叛了、横刀夺爱了那些思想全部都抛开，让楚莲去解决他和绿萍的问题。没错，绿萍或者会恨你，会恨楚莲，但是时间会把这些伤口都治疗好。更何况你那个姐姐还有一个更重要的爱人，就是她的武道，武道也是很好的医生，会把她治好的。是吗？我真的可以爱楚莲吗？真的可以吗？你早就爱着她了，不是吗？跟着你的心去走，跟着你的心去爱。我还记得在巴黎认识的那个你，虽然是个失意，却常常开怀大笑。今天你该是个得意了，怎么反而愁眉苦脸的呢？子凌，相信我，青春很短暂，好不容易盼来的感情不要轻言放弃。费云凡，你真好，你是我的保护神，我懂了，我走了。哎，我送你回去。不用了，我用小跑步跑回家，我现在活力充沛，需要发泄一下，走了。
怎么了？今天怎么那么高兴啊？我受不了了，我没有办法把自己困死在犯罪感里，我在恋爱啊！我从小到大爱着的人，他居然也爱我，这是多大的狂欢啊！我要给自己几天恋爱的假期，让我为这份爱情笑一笑，让我允许自己放纵一次。楚莲，你来追我，你从来都没有追过我，你来追我，来追我！哎，楚莲，你刚才说什么？哎，不告诉你。哎，楚莲，你慢点。啊！我知道你了，子琳，我怎么允许我自己这么的忽视你啊？这么多年，我们常常在一起。当你露营的时候被吓到，当你骑自行车摔跤的时候，当你走边边从围墙上掉下来的时候，每一次。我都急得浑身冒汗，心痛得要命。子琳，我居然不知道这就是爱情。我让你等了这么多年，浪费了这么多的时间，我恨不得现在把自己给敲死。我可以喜欢你吗？真的可以喜欢你吗？你可以也是这么做了，你不可以也是这么做了。告诉我，你是什么时候开始关心我的？我不告诉你，你会笑我的。我不会笑你的。告诉我，请你告诉我。就是我12岁那年，被鬼吓到的那年。我12岁，不是11岁。那晚，你为了安慰我，你扮青蛙跳，扮犀牛给我看，还扮壁虎爬树。你学了10几种动物，还学鸟叫。从来没有人对我这么好过，我就开始崇拜你。成了你和绿萍的影子。12岁，被鬼吓到的时候，你还是个孩子。子琳，我想你把我这个人神化了。我一定让你心痛过。现在报应来了，也担当到我了。你也让我心痛过很多次很多次。例如呢？什么时候？例如，我现在想到你的10年，就感到很震撼，很心痛。我再也不会浪费我的时间了，我要用我以后的生命来弥补这10年。可是，不要说了。我知道你要说什么。你不是说要给自己放几个恋爱假期吗？好，那就让我们两个在这个假期里面把所有的烦恼暂时都抛掉，好吗？是。能为我笑一笑吗？到现在，我才体会到什么是爱情。他真的完全把我给震撼了。我现在脑子里面、眼里、心里、梦里，都是你。我也是，我也是。
印完这张就大功告成了。肚子好饿，又懒得出去，先眯一下。自从你到舞蹈工作室兼职以后，白天要上班，晚上还要上课，总看你忙到半夜，是不是很辛苦啊？要不阿姨帮你换一份工作？绿萍姐和建波哥都对我拍的东西极度欣赏，而且我还认识了一大堆小仙女，每天都快乐得不得了，打死我都不走。谁要是要我离开，我就跟他翻脸。那也该吃些有营养的东西吧。哇，牛奶和饼干哎！哇，阿姨，哎，阿姨啊，你真是我肚子里的仙虫啊！又在忙什么杰作呢？给阿姨看看。仙女，怎么啊？魂都不见了？这是你拍的吗？你怎么会拍到这些？我的技术哪有那么烂呢？这些啊都是储备拍的。储备？哦，就是汪波波大女儿男朋友的弟弟，好像绕口令一样。他的名字啊叫做储备，他妈妈可是真给他取了一个好名字。有够背的。今天呢，他拿了一大堆照片跑到我们舞蹈教室，结果一进门啊就摔在小姐身上吃小景豆腐。哦，小景就是我常跟你提的那个小仙女啊。结果啊，储备就被我修理了一顿。哦，我是说我把储备的照片修理了一顿，都在这里啊，你看。原来这样，那你现在跟汪伯伯的家人很熟吗？那当然啊，绿萍姐还有舞蹈教室的每一个人都跟我很要好。阿姨啊，你看，储备啊，真是拍得太烂了。人家汪伯和汪伯母可是结婚25周年，25周年庆祝哎，居然把汪伯伯拍得嘴巴笑，眼睛红。汪伯伯的脸都切掉一半了，太不专业了。要是找我去的话，哎，对了，阿姨，你跟汪伯伯不是很久的好朋友吗？怎么他结婚25周年没有找你去啊？是啊，都25年了，时间可真快。他们一家人看上去好幸福啊。这个是绿萍吗？长得好漂亮啊。那还用说，当然漂亮，她可是台柱呢。我喊她大仙女，小景呢是小仙女。我还可以帮他们做个配乐，弄支 MTV。 啊，储备啊，真是赚到喽。不是约我来看日落的，你有话要说。自从我们重逢以后，我想了很多。我已经从最初的震动中清醒过来了。我觉得，要我再找回当年的感觉是根本不可能的事情，
毕竟我们已经分开20年了，那种感觉早就消失了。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知道，知道的很清楚。我希望我们不要再交往下去，请你停住脚步，我们到此为止。你想和我分手？我们根本就没在一起，何来分手之说呢？可是上次见面的时候，你给我的感觉不是这样的。那时候我还不清醒，现在清醒了。我的预感不幸严重啊！我不想跟你争辩些什么，我也不想再多说无谓的话，我更不想把20年的历史重演。我只告诉你，你等我把事情解决完之后，我再来面对你。到那个时候，你再决定要不要跟我到此为止，行吗？你怎么又来了？你说不想让我回到从前，但是我觉得我已经回到从前了，和你现在是与非、聚或散中纠缠不清。你已经不年轻了，你应该明白，我已经不是当年的我。我现在有我的生活，有我的空间，这些都不会再被你破坏了。说白了，就是我不想再跟你交往下去了。那么你所谓的到此为止，是指到什么地步？我们两个见面也仅仅止于喝喝咖啡、谈谈心。你是要我不超越这个范围，是吗？不，我要你不到我的咖啡屋来，我们从此不要再见面。我记得我跟你说过，法国的比尔冰咖啡代表的是思乡的情愁。你现在早就回到你的故乡了，没有必要，也不应该再喝这种咖啡了。太晚了，我上瘾了。那就戒掉它。你这么能干，没有你做不到的事情。是，我是很能干，好像什么事情我都能做得到，反正事在人为吧。好了，我今天不想跟你谈了，今天谈话到此为止。公司里还有一大堆事情，我先走了。哎，你懂我了是不是？我们已经有结论了是吗？这种片面的谈话很难有结论，但我尊重你的决定。如果你的咖啡屋不再为我开门，我不会再去了。Every breath you take, every move you make, every bond you break, every step you take, I'll be watching you. Every single day, every word you say, every game you play.Every night you stay, I'll be watching you. Oh, can't you see? You belong to me. Oh, my poor heart aches with every step you take.Every smile you fake, every claim you stake, I'll be watching you. Since you've been gone, I've been lost without a trace. Dreaming that I can only see your face. Look around, but it's you I can't replace. It's a call.无敌忍者飞车，高手。
下次我试试看。哎，这边这边。老师啊，啊，我们今天习近平主题拍了几个镜头啊？我看看。我们今天……哎，干什么？拿笔啊。我不会拿给你啊。哦，说谢谢。哎，谢谢。我们今天拍了快走、慢走、跳的，还有飞车的。拐跑，好啊！有了这个拐跑，我们的行刑就有很多镜头了。哎，那色色呢？笨呐，这边绿树红灯，就像红男绿女啊，都可以伸到色色里头。嗯，有道理。哎，快看，那边有一对色色，快拍！哪里啊？哪里呀、啊？笨蛋啊！哇，有公色，有公色。红衣加绿衣，金发加黑发，嗯，有够色。离公演就剩下三天了，我怎么觉得我们的好时光也就剩下三天了呢？真希望时间可以就此停住，让我们可以无限期地拥有这三天。我倒是希望这三天可以赶紧过去，能够让我和绿萍有个了断。我真的不喜欢这样偷偷摸摸的，我需要全世界都知道你是我的女朋友。好烦啊，不知道绿萍会不会受不了。如果子林，已经没有那么多如果了，这两天我们谈了太多的如果，那些假设都是没有用的，我们必须面对事实啊。难道你就不为绿萍的爱而感动吗？假如我能够少爱你一点，我的确会很感动。假如我虚荣心强一点，我可以很高兴。假如我轻浮一点，我可以把你们姐妹俩都要了。假如我这个人可以冷酷一点，我可以做这一切都是绿萍的自作多情。但是现在的我已经烦透了，而且我也害怕摊牌之后会发生的情形。红灯绿树，红男绿女，镜头各一个。哎，那里有一对色色，快拍！啊。我发现你的秘密了。什么秘密啊？今天下午我在街上拍作业，结果你跟子林都进了我的镜头，所以有些话说的没错，若想人不知，除非己莫为。什么己莫为啊？好像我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一样。如果你是光明磊落的，你为什么不告诉爸妈，不告诉我？我想汪伯伯跟汪妈妈也不知道吧。老哥，你会和姐妹两个这样乱来，真没想到。
老哥，我瞧不起你。你根本就搞不清情况。老实告诉你吧，我早就想和绿萍摊牌了，就是怕影响她的公演成绩，才想延误到演出之后的。那你是承认你已经移情别恋了？在爸妈心中的要帮你跟绿萍订婚的时候，你宣布移情别恋？爸妈心情中不代表我心情中，是移情别恋吧？根本就谈不上。如果两个人没有真正的爱过，那又怎么称得上是移情别恋呢？没有真正爱过，你跟绿萍青梅竹马，从小到大你们一直要好，我们人人都认为你们是天生的一对，你们也从来没有否认过。就这样过了这么多年，现在就被你这样简单的一句话给推掉。就是因为你们这种错觉的认为，所以才把我和绿萍两个人理所当然的成为了一对。我每次去汪家，我是去找紫菱的，可是你们所有的人，包括紫菱，包括绿萍，都以为我是去找绿萍的。你们知不知道，你们所有人的误会，让我怎么样去开口，去把错误的纠正过来，告诉大家我爱的是紫菱的。变心就是变心，你再怎么说也无法遮掩你的不忠与背叛。老弟，你真的看不起哥哥吗？对，当你跟绿萍姐之间出了问题，你所做的不是补救与挽回，而是另结新欢。我们之间早就因为大家的误会而有先天的问题了，无论我后天怎么样的补救都是没有用的。至于情感方面，我需要的是一片汪洋大海，而绿萍呢，她需要跳舞跳累了之后一杯可以解渴的水就行了。你倒是告诉我，这种早就有的先天和后天的错误差距怎么补救，怎么挽回啊？你这是什么鬼理论？你这是强词夺理。老弟，你正直善良，但问题是你还没有谈过恋爱。我是没有谈过恋爱，所以我没办法跟你这样恋爱高手沟通。但是我告诉你，将来我谈恋爱了，我绝对不会像你这样子。喂，不管你多么生气，我还是请你帮我一个忙。我和紫菱的事情拜托你守口如瓶，让绿萍顺顺利利的去演出。你也太小看我了吧，不用你交代，我自然会对绿萍也着想。